台，心相许，比翼双飞去。我愿与你此生不分离。半妆台原本是一首笛箫的演奏曲目，具有典型的明代乐曲的风格特征。此次演出的版本是由青年作曲家张角重新编配，加入了人声的演唱，由青年作家许明明填词。这么棒的诗词，就让我们有请此场音乐会的策划人，也是我们丽雅乐团的团长杨丽雅老师为来宾来主唱。杨丽雅老师毕业于中国音乐学院，师承名声乐家金铁霖教授。现在就我们以最热的掌声欢迎杨丽雅老师为我们带来这首《半妆台》。